好，我们就要介绍这一个特斯拉的一个车用卫生纸套，它很方便，是因为它做大的尺寸啊，然后它符合台湾的一个卫生纸规格，它是法兰绒的，那这我已经使用了一阵子，真的不错。开口从旁边用魔鬼粘，全新的卫生纸，台湾尺寸，进去了，进去之后魔鬼粘粘，然后从这边就可以抽卫生纸出来，一二三顺，后面扣，往这边。安装在这下面很方便，可以隐藏在这下面，方便抽哪？那你可以塞到里面，它就不会那么丑，这样外观就会好看很多。那需要使用的话，一样把它抓出来抽，很方便。它还可以在这个位置，方便使用。它除了还可以在这个位置呢，它还可以在另外一个位置。要用的话，只要伸个手就可以拉拉拉，塞回去，好用。